欢迎来到今天的视频，这是乐高乐园的第二部分。今天我们将开始探索这个亚洲唯一的乐高乐园主题公园，务必观看到最后哦。乐高乐园马来西亚位于马来西亚柔佛州的伊斯干达，是亚洲唯一的乐高乐园。它是一个充满乐趣和创意的家庭度假胜的，吸引着来自世界各地的游客。这个乐园拥有丰富多样的乐高主题游乐设施，包括适合各个年龄层次的游乐项目。从惊险刺激的过山车到放松愉快的水上乐园，乐高乐园马来西亚为游客们提供了一个全面的娱乐体验。在乐高乐园马来西亚，你可以看到用乐高积木搭建而成的各种标志性建筑和景点，如著名城市的迷你模型、奇幻王国和星际大战主题区等。这里不仅能够欣赏到精美的建筑，还能够参与互动体验，将你的创意发挥到极致。此外，乐高乐园马来西亚还设有各种娱乐表演、工作坊和活动，让游客能够更深入地了解乐高世界，参与其中，创造属于自己的乐高冒险。无论你是乐高迷，还是想要与家人一同度过愉快时光，乐高乐园马来西亚都是一个值得一游的绝佳目的地。它将你带入一个奇幻的乐高世界，让你沉浸在创意和乐趣之中。乐高乐园马来西亚拥有丰富多样的游乐设施，适合各个年龄层次的游客，让每个人都能找到自己喜欢的乐趣。以下是一些主要的游乐设施：龙卷风过山车 The Dragon， 这是一款适合家庭的过山车，以魔幻的乐高王国为背景。它让你在欢快的音乐中穿越迷人的乐高世界，体验刺激的过山车之旅。飞越马来西亚 Lego City Flying School， 这是一款为年轻游客设计的过山车，让他们能够感受飞行的乐趣。坐在飞机座舱中，你将在蓝天白云间翱翔，仿佛成为一名飞行员。水上乐园 Legoland Water Park， 这个水上乐园让你在炎热的天气中尽情畅游，从漂流河到各种水滑梯，这里有各种水上游乐设施，适合大人和孩子一起玩耍。消防站之旅 The Great Lego Race， 这是一款虚拟现实过山车，让你身临其境地参与一场乐高赛车比赛。穿戴 VR 设备，你将与乐高角色一同感受速度和竞争的激情。王国冒险 Kingdom's Quest， 这是一款互动的射击游戏，让你在乐高城堡的环境中与巫师和龙进行战斗，拯救王国。使用手持的射击器击败邪恶势力，保卫王国。除了以上提到的，乐高乐园马来西亚还有许多其他游乐设施，如旋转木马、积木王国、海盗之旅等，每个角落都充满了乐高的创意和乐趣。这里不仅能够享受刺激和欢笑，还能够在互动体验中增加知识和创造力。无论你是寻找冒险，还是想要放松享受，乐高乐园马来西亚都能满足你的需求。在乐高乐园马来西亚，王国是一个令人兴奋和魔幻的主题区域，带你进入了一个古老的魔法世界。这个主题区域以中世纪的骑士、巫师和龙为背景，营造出一个充满冒险和奇幻的氛围。王国主题区域的亮点之一是王国冒险游乐设施，这是一款互动的射击游戏，让你乘坐在乐高的马车中，穿越一段充满挑战和危险的旅程。你将使用手持的射击器击退邪恶的巫师和龙，拯救王国免于灾难。这款游戏融合了刺激的乐高风格的冒险和射击，让你成为王国的英雄。
在这个主题区域，你还可以探索一个巨大的乐高城堡，观赏精心搭建的中世纪城市景观，欣赏乐高积木构建的细节和建筑风格。你可能会在城堡的角落里发现一些惊喜，比如隐藏的宝藏和神秘的巫师。此外，王国主题区域也是许多娱乐表演和角色扮演的场所，让你能够更深入地融入这个魔法世界。你可以与乐高角色互动，成为骑士或公主，参与各种有趣的活动和游戏。总的来说，王国主题区域是乐高乐园马来西亚中一个引人入胜的部分，将你带入一个充满魔法和冒险的中世纪世界。在这里，你可以体验刺激的射击游戏，探索精美的城堡，参与角色扮演，以及与家人朋友一同创造难忘的回忆。这就是第二部分关于乐高乐园的内容，希望您会喜欢。如果您想要第三部分的乐高乐园视频发布时收到通知，请务必订阅。期待不久后再与您见面。